高冷校花被卡在洗衣机里，对着我喊道：“那个同学，我卡里面了，能帮我吗？”而我见到这一幕，嘴角渐渐露出一抹坏笑，甚至脑海里还想着 YY 内容。我和高冷校花一起合租了，第一天他就把自己卡在洗衣机里了，第二天他在套被子时把自己套里面了，第三天他钻阳台窗户，结果把自己卡住了。这一切还得从租房那一天开始说起。这房子是我舅妈给我租的，为了赚点零花钱，于是我偷偷出租了一间房屋，却没想到租客竟是我们大学的校花黎素素。她简单的看了房间后就决定住下来，随后我们就各忙各的了。这时黎素素刚洗完澡，把刚脱下的脏衣服直接塞进洗衣机里，突然洗衣机里传出了小猫咪的叫声。我家的小猫咪黎素素也特别喜欢，她听到后马上说道：“团子快出来！”小猫咪心思单纯，这也是黎素素特别喜欢小动物的原因。猫咪竟然钻进了洗衣机里，而黎素素可是要洗衣服的，当然不能把小猫咪也一起洗了，那肯定要出事的。于是她便蹲在地上，从口中看到了里面的团子。黎素素没打算硬来，随后轻轻朝小猫招了招手，她声音很是温柔，给人一种如沐春风的感觉。然而团子它是一只猫啊，又不是一个舔狗，完全没有理会黎素素，结果又继续趴在洗衣机里呼呼大睡了起来。黎素素连续召唤无果后，她没有多想，便弯下腰，把纤长的胳膊伸了进去。这时手还勉强能碰到猫，只是她的手刚碰到猫，猫就往后跳了起来，在里面嗷呜嗷呜的叫着，貌似想要打跑入侵者。黎素素的脸贴着洗衣机外壁，完全看不到里面的情况，于是她干脆就跪在洗衣机旁边，双手伸直了进入洗衣机里面。黎素素的手能碰到小猫咪，也能稍微抓住，只是她不敢太用力，只敢抓住猫的腿或者耳朵，不然很容易伤到这么软软糯糯的猫。要想完全抓住这只猫还不让它受伤的话，就不得不再往洗衣机里面钻，接着用自己的身体减少小猫的活动范围，然后就好用双手环抱住小猫了。这时她已经把上半身的一半都挤了进去，小猫咪在洗衣机里面没有逃跑的可能。黎素素使劲往前扑了下，顺势把小猫咪抓住抱进怀里。就在她高兴的满面粉红时，黎素素发现整个人已经被死死卡在洗衣机里面了。大雷在此时已经完全成了卡扣，洗衣机内漆黑狭窄的环境让她突然感觉到一阵莫名的危险。黎素素使劲往外挤，结果把洗衣机弄得晃来晃去，左右摇摆，但还是出不来。此时我恰巧从房间里面出来，竟没想到就看到了这一幕。正当我脑海里想着 YY 内容时，黎素素带有委屈的声音从洗衣机里面传来：“苏哲同学，我卡里面了，你能帮我吗？”我顿时神情一震，想到了某个小萝莉的台词。我来到洗衣机旁才发现，黎素素只是在身上披了个浴巾，这绝对是一个好机会。我在想什么呀？我还有妹妹，万万不能做傻事，赶紧使劲晃动脑袋，将自己的杂念给压了下去。我和黎素素只是同学关系，自己若是做了对不起她的事，等进去踩缝纫机后，谁来照顾自己的妹妹？就在我做思想斗争时，又传来黎素素颤抖的声音：“那个同学，你在做什么呀？快点帮帮我，这里面好黑。”她的声音听着挺让人心疼的。闻言，我在心里大骂自己怎么会有犟的想法，要是此时她是自己的妹妹，那该有多害怕多绝望。我把黎素素看成了自己的妹妹，完全没有做坏事的想法，旋即来到了黎素素的后面，双手抓住她开始往后面拉。就在这时，我手心一滑，整个人倒飞出去，一屁股坐在了地上。苏哲同学，好大的动静，你是摔着了吗？我连忙爬起来说道：“没事，地上太滑了，不小心摔了下。”黎素素松了一口气说道：“你没事就好。”我再次接近黎素素，把手放到了她的腰上，为了黎素素能快点摆脱束缚，我加大力气往外拉。苏哲同学，你小心一点啊！素素同学，你在里面干什么？怎么卡那么厉害？我在抓猫猫，它在里面，我无法洗衣服。好难受，不行啊，我完全拉不动。你是完全卡死了吧？不行，等我先去查个教程。于是我赶紧在手机某书上搜索关键词：女同学卡在洗衣机里面怎么办？接着我不假思索地读出点赞最高的一条建议是：你是笨蛋吗？女同学卡在洗衣机里，当然是在给你机会。素素同学，这什么教程啊？你不要误会。我一脸黑线的把手机给关了，就没见过这么不正经的手机。突然想到了一个好办法，说完我快步离开了。而在洗衣机里面卡着的黎素素，整个人面容失色，拼命爆发出最后的力气，可整个人还是卡在里面纹丝不动。现在她被卡在洗衣机里，外面的人想做什么都行。如果是在别的地方，黎素素还能反抗一下，可是她的武器全都藏在房间的枕头下了。就在这时，随着脚步声越来越近，黎素素心跳加速，恐惧让她忍不住掉下眼泪。黎素素声音发抖，带着哭腔说道：“苏哲同学，你能不能别乱想，我会很快把你救出去的。”我一边说着，一边往手上抹一些肥皂水。肥皂水可以减少很多摩擦力，就能更容易的把黎素素从洗衣机里面拉出来。但是黎素素可不会往好的地方想。苏哲同学，能不能先让我出来？此时我一脸问号，这是什么情况？自己可是正人君子啊！于是赶快解释说：“素素同学别误会，我只是把肥皂水给弄到了洗衣机的边缘，只因黎素素一直在乱动，手被不小心碰到它。”此时黎素素根本不相信这些话，碰到了就是碰到了。然后黎素素不得不再哀求道：“苏哲同学，我愿意成为你的女朋友，先约会，对，我们明天去约会吧。”不等黎素素巴拉巴拉说完，我径直走到洗衣机旁，使出了吃奶的劲，爆发全身更大的力气，最后身体一倾，整个人和黎素素就倒飞了出去。还不等反应过来，他对着我就是一套歹徒兴奋拳，顿时下面剧痛传来，耳边又传来黎素素的声音：“信不信老娘我毁了他？”接着黎素素披着浴巾，仓皇地逃向了自己的房间。就在刚刚，自己摔得也不轻，自己好心把他从洗衣机拉出来，最后却没有听到一句感谢，还真是好人难做呀。随后我一瘸一拐地朝自己的房间里面走去。黎素素这
时候正趴在床上，身体剧烈发抖，手里紧握着枕头下的防身武器。他脑子里现在只有一个念头，那就是先制服可能伤害他的苏哲。1个小时过去了，苏哲似乎一直没过来，只是在隔壁房间传来一些轻微的声音。这时候他才松了一口气，瘫软在床上，整个人像只被抛弃的小猫咪一样，显得可怜又无助。就在这时，他忽然闻到自己衣服上有肥皂水的味道，最后才想明白事情的来龙去脉。原来自己一直都误会了苏哲。苏哲暂时还算是个好人吧，不过他手里握着辣椒水喷雾，有些犹豫地打开了反锁的房门。这时候他已经不会轻信任何人了，该防备的还是要防备。而这时我正在和妹妹语音开黑，手机传来队友的声音：“瑶妹，你会不会玩啊？3级了还不开大？”突然门被敲响了，接着门外传来黎素素的声音：“苏哲同学，我是来。”闻言我瘸着腿打开了门，门外他一副很真诚的样子说道：“其实我是来给你道歉的。”顿时我老脸微微一红，摇摇头说道：“那是我该做的，请问还有事吗？我妹妹还等着我呢。”黎素素温柔一笑，道了一句晚安便离开了。我站在原地愣了一下，难道那个善解人意的大校花又回来了？刚才在洗衣机里面，不敢再往下面想。在另一边的黎素素把门关得死死的，接着从自己头上撤下一根头发，把头发夹在门缝上。要是明早头发掉下来，那就是有人偷偷进来过，用同样的方式在阳台窗户上也布置机关，因为2个房间的阳台是互通的。如果苏哲有问题，也可能会从阳台这边进来。接着还不放心，又布置了50多道触发声响的机关后，才放心的闭上了眼睛。可实际上整个晚上都没真正睡着。一来由于昨晚黎素素来到陌生地方，二来又受到了不小的惊吓，即使睡着了也被噩梦吓醒。次日清晨，当黎素素起床洗漱完时，我已经在准备做早饭了。素素同学要一起吃早饭吗？便随口问了黎素素一句：“素素同学要吃点吗？”谢谢苏哲同学，不过我已经和同学约好了去食堂吃饭。我觉得这只是黎素素的客套话，就和他简单道个别后，就继续忙活自己的早饭了。等会儿我要去上课，身边的朋友会不会猜到那位高冷的校花现在和我住在一起？那位连法拉利都追不上的校花，现在只和我隔着一堵墙。想想这感觉真是有点飘飘然了。从枫林晚小区到学校不过10分钟的路程，像往常一样，我走到班级门口，看到那些富二代和舔狗们又在给黎素素送早餐，每天都是这个场景。我经过班级门口，像往常一样装作自然，然后走到窗户旁边，一跨就帅气的坐到了窗台上。旁边的女同学不高兴的瞪了我一眼，我悠然自得的掏出手机自拍。这不是我在臭美，而是我妹妹觉得我这姿势帅，每天都要我发几张给她。我这么疼我妹妹，不拍上5、6分钟我都舍不得下去。好在大家的注意力都在黎素素身上，我在这儿做点坏事也没人发现。正在这时传来许坤的声音：“哲哥，你怎么还有心情自拍？你没看群里的消息吧？”我疑惑的问道：“什么消息？你是真不知道啊？”校花黎素素搬出宿舍了。许坤一脸沮丧的说道：“我当然清楚，因为黎素素搬到了我家。”不过我故意装出一副惊讶的样子问道：“为什么？”许坤愤愤地说：“女生宿舍的关系真复杂，黎素素的洗脸毛巾里竟然被人放了玻璃，要是用了后果不堪设想。”听到这些我不由得眯起了眼睛，同时拳头也握紧了。想起我妹妹曾因为有人在她鞋里放图钉而受伤，虽然伤得不重，但对她那小小的心灵却造成了巨大的伤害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富二代递给黎素素2把钥匙：“素素，听说你要搬家，我爸送我一个别墅，现在送给你。”黎素素礼貌地拒绝：“谢谢你的好意，但我已经有地方住了。”富二代还不死心道：“那我给你派保镖保护你安全。”随即黎素素婉拒道：“不用了，谢谢。”黎素素拒绝了富二代的好意，脸上依旧带着温和的微笑。班里的女生们交头接耳，表情明显带着醋意。以前当黎素素和他们关系好时，他们会帮她挡住那些纠缠不休的男生，但现在的他们只是冷眼旁观。我看着这一切，心中愤怒难平。黎素素如此处境，她怎能还能笑得出来？若是我的妹妹，早就哭着跑到我怀里了。这些女生明明可以帮忙，却选择旁观，这种行为让我无法接受。不多想，我从窗户跳下，直奔教室正门。许坤和其他同学都吃惊地看着我。我不能像其他男生那样，只是出于对黎素素的迷恋而行动。我要为她做点实际的事，帮她摆脱这些不必要的困扰。刚从正门进入教室，就被挤在一起的男生散发出的味道让我感到窒息。我推开一个又一个人，最后挤到了黑板前，拿起粉笔在黑板上敲了敲，瞬间引起了周围人的注意。黎素素也转过头来看着我，眼神里满是惊讶。班长，今天的课前辅导什么时候开始？我故意问，又一边懒散地看向他。黎素素作为班长，以前总是会在课前到讲台上讲解接下来的课程内容，然而今天他面对着满教室的男生，显得格外孤立。班里的女生已经与他决裂，也没有人帮他赶走这些不请自来的舔狗。随后传来黎素素温柔而坚定的声音：“谢谢大家的关心，不过现在是学习时间，请不要挡住黑板。”班上的富少爷们和舔狗们只好遗憾地离开。几个不满的目光划过我的面庞，仿佛要记住我的样子。我轻轻地扇了扇鼻子，只因那浓烈的气味实在让人难以忍受。黎素素与我擦肩而过，并且微微点头，并露出一个含蓄的微笑，接着回到座位。只是没有太多人关注黎素素的辅导，而其他男生则是聚精会神，女生们则是小声嘀咕。显然与黎素素的关系已经彻底破裂，黎素素似乎也因此而松了一口气，没有了围绕的人群，这样她显得更加自在。不过她偶尔看向我，似乎在重新评估我的印象。也许是在整个学校，我在这里总是显得与众不同，从不在意别人的看法，也很少找她主动搭讪。这时手机收到妹妹的一条消息，妹妹发来了一张图，用米饭拼成了哥哥2字。想象着妹妹那可爱的模样，心情不由得一阵轻松。课程结束后，我打算回家。大学生活应该有自己的主见，我更喜欢自由自在的生活，做饭、打游戏，过得很满足。于是拎起手里的猫猫，准备给它做个全身 SPA。因为怕猫乱窜，于是就找根绳子把它给套住了。正当我忙着给猫猫洗澡时，门被打开了，是黎素素也回来了。她一副很累很丧的动作，仿佛背上拖着一座大山，把鞋子给脱掉，然后又换上了拖鞋。当她抬起头时，显得有些惊讶，因为我牵着猫4个眼睛盯着她。她吓得往后一退，然后全身气质一变，阳光开朗、温柔善良，略有不满地说道：“苏哲同学，你看着我干嘛？”“没什么。”我淡淡回应，然后继续忙我的。
他注意到我正在给猫洗澡，显得有些好奇。你为什么要把团子拴起来？他做错了什么事吗？团子没事，我只是要给他洗澡。他性子狠，也不拴住会到处跑。我觉得也不能拴着团子吧，你把它给我吧，我有信心让他好好洗澡的。黎素素一副自信满满的样子，抱住了下面的小猫，接着把它脖子上的绳子给拿掉了。小团子，乖乖的，洗澡一点也不恐怖，洗完澡香喷喷的，姐姐超爱你，晚上咱们一起睡哦。我轻轻摸着团子的脑袋就往卫生间走去。给猫洗澡真的是麻烦，好在有人帮忙，我也轻松了不少。于是伸个懒腰倒杯茶，刚喝了2口茶，我忽然想起了什么，直接茶水喷了出来，连忙跑向卫生间，急忙喊道：素素同学，给猫洗澡时戴上围巾，不然它会把你全身弄的。可黎素素已经开始洗了，那猫像溺水似的爪子乱挥，嗷嗷直叫。它吓了一跳，因为这猫特别怕水，它怕猫淹着，连忙把猫从水里捞起来。猫一离开水就使劲抖动，结果把水全甩在了黎素素的身上。黎素素听见我的声音，便转过身来：怎么了，苏哲同学？黎素素歪着脑袋问道。我只看了一眼，就迅速转过头，咳嗽了2声：嗨嗨，我是想提醒你戴围巾的，看来我来晚了。黎素素这才反应过来，发出尖叫。她有些委屈地瞅了眼地上的团子，心里嘀咕着这猫真难搞，但她已经答应了我，还是抱起猫继续慢慢的洗。快到中午，黎素素换好了衣服，抱着床单被罩和换洗衣物走出了房间。这洗衣机真大，容量惊人，不仅能洗2个床单被罩和枕头，连被子都能直接搅动，真是商用的。我买这么大洗衣机就是因为我妹妹的布娃娃太大，小洗衣机放不进去。苏哲同学，那个早上谢谢你了，我正在厨房做饭。黎素素跑过来帮忙洗菜，同时还不忘感谢我，小事一桩。对了，你吃不吃辣？我笑着问，手里还拿着一个辣椒。黎素素没有再提这事，笑着说，我什么都吃，苏哲同学平常怎么做就怎么做吧。我的天，他怎么会这么温柔体贴？黎素素厨艺不怎么好，大部分时间都在给我打下手，他这张人气脸还真是有些名不副实。中午饭后，我们各自回到房间，我随手玩起了游戏，黎素素则把床单被罩给晾在阳台后就去睡觉了。时间一晃而过，黎素素跑到阳台上看了看隔壁房间，发现并没有人，接着又跑到厨房打开冰箱，发现里面有很多蔬菜，便想在苏哲面前小露一手。现在精神饱满的他有很大的干劲呢，就是不知道我去哪里了，晚上回不回来吃饭。于是他就给我发了消息，但黎素素一直没有收到任何消息。黎素素瘫软地坐在沙发上，才想起我真是一个不注意手机消息的人，于是就把电话打了过去。苏哲同学，我在做晚饭，晚上回来吃吗？我在小区门口处理快递，马上就回去。黎素素欢快道，那我就去做饭了。然后电话那头传来着急的声音，那个方形调料瓶中的是盐，圆形调料瓶中的是糖，你别再弄混了。苏哲同学，我不会再弄错的。闲聊了几句，黎素素就挂了电话。自己有那么的蠢吗？一个劲的叨叨，比自己妈都还能叨叨。黎素素说着进入厨房，煎起了鸡蛋，拿起放的调料瓶，是白色的颗粒不错呀。然后把那一颗颗如同小米粒的味精给撒在了鸡蛋上。黎素素吃完饭后趴在床上，小嘴巴鼓得圆圆道，什么味精？我们不都用的鸡精吗？她捋了捋头发，下次应该不会冒出什么自己认不出来的东西了。团子在哪？又到了睡觉时间，她还不够困，说要把团子抱过来陪她。今天她给团子洗了澡，想要她陪她睡觉似乎也合情合理。她把团子抱回房间，不知为何今天团子特别乖，总喜欢往她身上蹭。她看着床上乱七八糟的东西，走到阳台收被子，被子还暖洋洋的。接着团子也跟了过来，看来她今天特别黏你。我坐在阳台上的摇椅里看着她，她闻了闻手背上的香味，笑着说，她对你妹妹也这么黏吧？你怎么知道？我突然变得警觉。她笑着回答，我今天泡了好久的奶浴，味道都洗不掉。然后抱着被子回房间去了。我眨了眨眼，看着屁颠屁颠跟过去的团子，心里终于放心了。她回到房间，将床单抛到床上，又叠好了被子。她准备钻进被套里铺好被子，刚叠好，她突然看到被单里有什么东西在动，被子也顿时乱了。团子，别乱跑！然后她也钻了进去，想抓住那只淘气的猫，不料她的长裙被拉链勾住了。进去后，被套口就往里收缩，团子在里面以为她在和她玩游戏，便四处乱跑。虽然她很喜欢小动物，但团子的行为让她有些头疼。被罩里闷热，加上她刚才的奋力，让她开始急躁。猫也感到不安，想要逃离被套。她尽力安抚她，但向前爬时，突然觉得前面一空，发现自己到了床边，但已经晚了，整个人就从床上滚了下来，在地上又滚了2圈。她试图动弹，发现自己被困在被罩里了。此时我正悠闲地喝着茶，躺在躺椅上和妹妹聊着天。突然黎素素的房间里传来一阵巨响，声音让我都愣了一下。我朝她那边的阳台门望去，发现门开着，门没关，她应该还没睡。于是我放心地走了过去。可当我走到近前时，却愣住了，地上竟然有一个被浅蓝色被罩包裹的木乃伊。素素，你这是怎么回事？黎素素发出了呜呜的声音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苏哲，快帮帮我！黎素素根本没法出来，头和手都不在一个平面上，越动被套就缠得越紧。接着我蹲下身瞅了瞅这团乱七八糟的东西，发现根本不知道从哪下手。被套的口子被黎素素的衣服勾住，全跑到里面去了外面，只有被套的平面还被她缠了好几圈。这种情况下想把黎素素从里面弄出来，简直难上加难。没多想，我直接把地上的黎素素抱了起来。抱起她后，我才意识到有些冒犯了，这也让我养成了一个习惯，遇事先动手再说。现在我贸然把黎素素抱了起来，想放下却又觉得不合适。黎素素觉得自己只是被简单的缠住了，应该能像解绷带那样把她救出来。可是这感觉自己好像被抱起来了呀。她对我并不信任，尽管我表现得很好，但只要我是个男的，她就不会相信我。在她看来，我昨天的一切都是装出来的。可是今天比昨天被卡在洗衣机里还要紧，双手根本动不了，不知道哪层被子裹住。苏哲，苏哲！听到黎素素的叫喊，我立刻心虚的把她扔到了床上。黎素素此时更慌了，素素，你的被套裹得太紧了，要不我拿剪刀把被套剪开？不要！黎素素咬紧牙关，现在她眼中的我简直就是个图谋不轨的家伙。我并没多想，只当黎素素是不想弄坏被子，然后我就开始头痛了。终于我找到被套出口了，马上就能把你解救出来。我根本不理会她的抗议。每到这种时候，黎素素总是胡言乱语，她只要别乱动就好了。
可是黎素素又开始乱动了，腿不停地蹬，还好我躲得快，不然脸上早就被她踹上脚印了，这让我有点生气。我费尽力气救她出来，她还这么捣乱，于是我索性站起身把她倒提了起来。黎素素只感觉天旋地转，其实黎素素身上的被罩已经松了很多。我突然想双手抓紧黎素素，当成大剑挥舞喊一声破晓将至，顿时感觉非常中二。我觉得这个姿势一定很帅，如果拍下来发给妹妹，妹妹肯定会爱死。黎素素被挂在空中有一会儿了，放开我自己能出来。黎素素本来想狠狠骂我一顿，不过她还算冷静。我看了看地上松松垮垮的被罩，知道黎素素现在可以自己出来了，便松开了手，呀一声，接着黎素素整个人摔在床上，被单里传来一声痛呼。我看到黎素素在被罩里钻来钻去，像无头苍蝇一样，花了好久才从里面探出脑袋。她脸色通红，既羞且怒。此时我们互相瞪着对方，我有点愧疚，赶紧举起双手解释道。我正想再解释，忽然被罩里的猫猫终于挣脱出来，从里面窜了出来。我觉得自己待在这里非常不妥，于是抱着团子就径直走了出去，只是在离开时留下一句话：素素同学，总之不管你怎么想，今天的事我还是要道歉。如果觉得这2天住的不舒服，明天我把钱全退给你，你可以去其他地方租房。黎素素听着我的脚步声渐渐消失，这才松了一口气，但手里的电击棒她还是没放下。她小心翼翼地走到门口，把头探出去，发现没看到我。随后她关上门，还在门上做了个小陷阱，拉上窗帘，黑暗的屋子反倒没那么可怕。她的心也安稳了不少。此刻她心情复杂，也有些犹豫，不知道要不要搬走。离学校这么近又这么便宜的地方，绝对找不到第二家了。当然，如果答应那些公子哥的好意，住得更好还是免费的，但免费的往往就是最贵的。那些公子哥找自己心里打的是什么主意，他还不清楚吗？黎素素仔细想了想，刚才他还做了个实验，用抱枕模拟了一下自己刚才被困住的情况，果然不是自己想象的那样。苏哲在外面简单拉扯被罩，根本不可能把他弄出来。那时候他确实是被紧紧缠住了，像个木乃伊。总之他不会完全相信我，只是我最后却让他走了。黎素素想不通，索性就不去想了。黎素素觉得像苏哲这样的人，只要自己不再给我机会，应该就不会出事了。还是先暂时住几天吧，自己也不可能再那么倒霉，再被困在哪儿了。他想通之后，心情舒畅了些。接下来铺好被子后，随便看了会儿书，然后就去睡觉了。可直到凌晨1点多才睡着，就在2点多他又被噩梦惊醒。这真是件让人痛苦的事。不知道怎么的，他熬到了第2天。我一早就醒了，本以为黎素素会来退房，结果一整天都没出家门，一直到中午才看到黎素素从房间里走出来。苏哲同学，对不起，昨天我误会你了，谢谢你又一次救了我。我没想到黎素素看到我后，立刻一扫疲惫，温柔又愧疚地对我鞠躬道歉，这态度把我都愣了愣。黎素素看我发愣，在我眼前晃了晃手。苏哲同学，我没事。素素同学，我觉得昨天我也有些暴力了，平常我也是这样对待我妹妹的，下次我一定不会再这样了。我发现了自己做事的漏洞。那你和你妹妹关系真好。黎素素此时总感觉心里有些堵得慌，有一种说不出来的感受。那当然，我和妹妹关系老铁了。我去做饭，你也快来吃吧，不吃早饭对身体不好。我提起自己的妹妹就有些滔滔不绝了起来。我已经点了外卖，苏哲同学，你自己做饭吃吧。于是黎素素抱歉一笑。下午去上课到班里后，第一次发现黎素素居然晚来了。那些舔狗们还在班级门口等着，都在猜想着黎素素到底发生了什么事。不少人给黎素素打去电话或者发消息，居然没有一个人能成功的。素素同学怎么了？怎么不回消息啊？哲哥你也到群里艾特素素同学一下呀，我们大家都艾特她，让她不要害怕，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都有我们在她的背后挺着呢。许坤哭丧着脸来到了我坐着的窗户旁，我则只是嘴角抽了抽。黎素素怎么可能会在租的房子里面出事？我觉得她应该还没来而已。黎素素每次到班级里面，最少也要提前来10分钟，现在都离上课只剩下5分钟了，还不见黎素素的身影，于是就出现了现在的情况。男生们都焦头烂额的，女生们则事不关己，高高挂起的样子，还巴不得黎素素在外面吃点苦头。时间过得很快，都上课了，黎素素也没有过来。逃课可不是黎素素能干出来的事情，不过课还是要正常上的。男生们在焦急也没办法，说不定黎素素只是和班主任请假了。而我觉得事情有些蹊跷，这个黎素素中午睡午觉，不会睡迷糊没有醒来吧？于是我给黎素素发了个消息确认她的情况，然后就跑到了群助手里面看看班级群的情况，发现很多人都在艾特黎素素。准备关了手机继续上课时，却发现多了个小红点，黎素素居然给我发消息了。点进去看看，发现她好像是秒回的。苏哲同学，团子跟着我跑出来了，我走到半路才发现他，现在好不容易把他给抓到，然后还附上了一张图片。黎素素把团子抱在怀里，原来又是因为猫猫啊，我不用担心了，就等着他来学校吧。上课20分钟左右，黎素素才抱着猫猫来了，于是和老师狠狠地道了个歉，老师也没有说什么。黎素素学习那么好，老师们都很讨喜，还是有些特权的，只是那猫猫有些不老实了，总是乱叫的，现在还在上课，这不是在干扰学堂吗？不过团子认出了我，从黎素素的怀里跳出来后就跑向了我。黎素素好似看出了什么，并没有再去抓，他知道这猫猫交给我管的话会更好。黎素素做什么事情，班里的男生怎么会怪罪？现在黎素素抱着一只猫猫来上学，还真是稀奇的很啊。小猫朝我这里跑来时，这条路上的男生瞪大了双眼，要把这只猫猫给扑抓到手里，只是他们也太小看猫猫的身手了，反应力极快，跳跃能力也很快，几个人的拦截捕捉硬是没有碰到它的一根毛。最后团子跳到了我的腿上，往我的衣服里面钻去，这可把别的男生看的眼睛都红了。为什么那只猫猫躲着所有人，可偏偏要跑到我的怀里啊？只有许坤一脸懵逼的瞪大了眼睛，看了看我，又看了看黎素素，这不是团子吗？这只猫猫我养了3年了，当初他还和团子
玩过呢。黎素素怎么会抱着我的猫来学校？千万别说这是路上捡的。不过许坤也没有说出来，他和我是好兄弟了，怎么可能会背叛自己的好兄弟呢？这一看就能看出黎素素和我之间好像有些不可告人的秘密啊。现在还在上课，别的男生上课抓猫就已经很让老师生气了，现在更不可能的跑到我这里。我快速把猫猫放到腿上，只是很正常的抚摸着它的毛发，像对待一个小孩子一样哄着它睡觉。很快就下课了，班里的所有男生一拥而过，要到我这里把猫猫给抢走。刚想护住团子不让它落入到贼人手中，那么多人如同地震般扑来，巨大的声响将怀里的猫猫更弄醒了。猫猫睡了一觉，然后精神多了，看着那么多人，它仿佛露出了一个不屑的笑容。嗖的一声，团子从我腿上逃走，在桌子底下狂窜。那些人开始抓猫猫，却被猫猫耍得团团转，班里的桌椅都被弄得很乱了。当男同学不在意肮脏爬到桌子底下抓猫时，团子已经跑到了黎素素的身旁。黎素素蹲下来，猫猫一下子扑到了他的怀里。现在团子都到黎素素的怀里了，那些人都不敢抢了。他只是很小心的把团子护在怀里，说道：“你们不许欺负团子。”许坤更惊讶了，张大了嘴巴。黎素素不但抱着我的家的猫猫来学校，甚至还知道猫猫的名字，这下不用想了，其中一定有很大的关系。刚才他也在抓团子，以为自己之前和团子的关系能让团子主动来找自己呢，可惜没成功。2-3个月没见，这团子不认识他了似的，然后眯着双眼朝我走来。我看到猫猫在黎素素的怀里，就完全不需要担心了，于是趴在窗户旁刷着和妹妹的聊天记录。妹妹上高中的，上课时间不能拿手机，我无聊就翻翻和她的聊天记录，看着也是让自己心情愉悦啊。哲哥你行啊，什么时候的事，居然瞒着兄弟我做这样的事情，你还把哥们当兄弟不？许坤来到我的旁边，用力的拍了下我的肩膀。我瞒着你干什么了？我皱眉，搞得自己背叛了他似的。别以为我傻，团子是怎么回事？你是不是把房子租给他了？许坤和我那么久的交情还挺敏锐的呀。许坤的话我没有回答，只是给了他一个白眼，自己体会去。什么校花，什么黎素素，我还不了解自己吗？在我眼里只有我那可爱娇小的妹妹。许坤也是想明白了，然后突然露出了谄媚的笑，给我捶着肩膀说道：“哥，你房间挺大的，今天晚上给我留个沙发行不？去我家里住，那以后他就能天天见到黎素素了。这件事情你还是问他吧，那房子也是我租的，他算是半个主人。我把问题交给了黎素素，我可不想管这些琐事，这可就为难许坤了。他脸皮子比较薄，哪里敢去和大校花说？而且他敢肯定自己一定会被拒绝的，那要多么的让人心寒啊！于是就更加谄媚求着说：求你了，你就带我去你家吧，兄弟，我这一辈子没怎么求过你，这可是关乎到兄弟的幸福，你一定要讲义气啊！但我并没有理会他，许坤没有生气，继续在我这里磨呀磨的。最后上课时间到了，可我依旧还是原来的态度。许坤也许是放弃了，觉得这应该是黎素素让我做的，不然我怎么可能不顾及他的兄弟之情？这次上课团子听话了很多，没有从黎素素的怀里闹事，也没有跑。不过到第4节课时，猫猫觉得自己睡够了就跑了出来，跳到我的桌子上玩。这猫捣乱，咬我的书，抓我的手，最后一节自习我玩游戏呢，嫌烦就把他给赶走了，这让别人想都不敢想啊。团子挺识趣的，被我赶走了后跑去烦黎素素那边去了。好在黎素素温柔的一直应付着团子，放学时间一到，我想都没想就走了。到家里后就一副咸鱼般躺在沙发上了。小团子也太能搞事情了，今天下午也挺累的，回来的团子还在闹事，想让黎素素和他玩。黎素素躺在沙发上一动也不想动，团子跑到外面，爪子上都是灰尘。一开始他就被弄了很多的土，现在他的衣服全脏了，看猫猫的样子也该洗洗了，所以抱住调皮的猫猫说道：小团子，小调皮该洗澡了，喵喵。团子非常讨厌洗澡，只是听到了洗澡2字就大叫了起来，想要从黎素素的怀里逃出去。黎素素想起了自己第一次给猫猫洗澡的场景，顿时脸就红了。黎素素找了个晾衣服用的长绳子，拴住猫猫后就拉着去了卫生间里面，同时也在防备着我，还把武器给拿了进去，小心的放在了浴巾下面。猫猫被淋浴冲得更加叛逆，在地上疯狂地跑来跑去。黎素素皱起眉头，心想这猫怎么越来越调皮了，想先把猫猫安抚下来，可是刚一动念，结果它摔倒在地上。原来是黎素素给猫猫绑的绳子太长，猫猫绕着它转圈，结果把自己给缠住了。猫猫在水流中疯狂蹦跳，绳子越缠越多，也越缠越紧。黎素素顿时感到绝望，脸色骤变，这种熟悉的感觉让她不禁想到自己是不是又一次被困住，被绳子牢牢捆住。只是黎素素想到的最糟糕的结果，目前她不过是被猫猫缠住了而已，觉得自己还是能自救的。她不想再给苏哲任何机会了。所谓再一再二不再三，到时候苏哲又会怎么想？一定会觉得自己是故意的吧？害怕愤怒之下直接把自己这道菜大火爆炒，所以黎素素绝对不会再让同样的事情发生，这也是她自己的极限了。现在猫猫还在乱跑，她摔倒在地无法起身去关花洒，现在她觉得还是先解开腿上的绳子比较好。区区一只猫猫能有什么能耐？别说是一根绳子，哪怕给它一张渔网，也别想把自己捆住。黎素素顿时振奋起来，斗志昂扬。然而此时猫猫还在用力往外拉，绳子也勒得紧紧的，她脸上露出难受表情。她真不明白这猫发起疯来怎么会有这么大的力气。她把一只手指头挤进了绳子和腿的缝隙，想把绳子拉开，但绳子缠了好几圈，她发现一只手的力量根本无法把绳子解开。不过猫猫并不打算让黎素素安心解绳子，她跑来跑去，试图找到一个避雨的地方。卫生间的空间并不大，在暴雨模式下，猫猫无论跑到哪个角落都会被淋到，因为这里没有柜子可以躲藏，所以她就一直瞎跑。黎素素用后背挡住淋浴水流，这样在下面就形成了一个不被淋湿的地方。猫猫看准了这个地方，从黎素素前面绕了半圈，猫猫见缝插针钻进了那个缝隙，打算在那里躲避。猫猫因为急躁和恐慌不再温柔，爪子伸出就像挖洞一样，为自己开辟出一个更大的避雨空间。它一边继续扯绳子，眼看快能把一只脚救出来了，绝对不能松手。于是黎素素使劲晃动上身，最后把猫猫甩了出去。黎素素终于把捣乱的猫猫从胳膊上赶走了，结果不小心还踢了它一脚，猫猫疼得喵喵叫着跑到远处，结果猫猫一跑拉动了绳子，缠的绳子瞬间就更紧了。最后黎素素惊恐地发现手和脚被牢牢固定住了，
顿时他心里百感交集，后悔不已，充满了绝望。怎么又发生了这种事？简直了！不仅如此，猫猫在跑的时候还扯到了他的头发，头发也和绳子缠在了一起，弄得乱七八糟。他现在一动头发就会扯到直疼的要命。不仅如此，这猫还在调皮捣蛋，绳子缠在他的后背上卡住了好几处，猫猫像头牛一样拽着他。下午放学我回到家里就窝在宿舍里玩游戏，监督起了小3月练剑。玩完了周末2，觉得也该去准备晚饭了。这时才发现卫生间里面哗啦啦的水声不断，这黎素素真是不嫌弃水费贵，而且她又在里面，也真是无奈，女孩子爱干净也不是错。刚想离开，却传来猫咪的声音，定睛一看，玻璃门上有一个爪子在滑动，原来是团子啊，可怜的团子。接着敲敲玻璃，问了问黎素素：“素素同学，晚上你还点外卖吗？”可里面没有任何反应，于是自己就去做饭、吃饭、洗碗。过了好一会，竟发现黎素素还在里面。刚想回去继续玩游戏，突然皱起眉头，心里顿时紧张了起来。不对劲，这黎素素不会在里面睡着了或者晕过去了吧？于是我连忙冲到卫生间，使劲敲了敲门，大声喊道：“素素同学，素素同学，你在里面吗？说句话呀！”依然没有回应，又叫了好几次，还是没有回应。你要是能说话，最好回应一声，我要进去了。可是过了好几秒，还是没有任何声音。晃晃几下门就被暴力拉开了，接着就看到了倾盆大雨下，黎素素躺在湿漉漉的地面上，顿时猛地一跳，黎素素可不能在自己家里出事，下一秒赶紧把花洒关了。校花侧躺在地上，嘴里发出轻微的哭泣声。猫猫也没事，正从黎素素身下探出小脑袋。总之现在让黎素素继续躺在地上是很危险的，这么凉花洒冲了那么久，热水早就变凉了。于是连忙蹲下身子检查她的身体状况，发现她的头发和绳子缠在一起，导致她无法动弹。不知道猫猫怎么弄的，连她的嘴上也被绳子缠了2圈，还缠得很紧。猫猫的绳子几乎全缠在了黎素素的身上，最后她自己也被困在她的手臂下，想跑也跑不掉了。不假思索，我抱着黎素素朝她的房间走去，没有多想，直接用被子把她围在一起，然后打开空调调到炙热模式，接着回到房间拿了一把剪刀回来，这玩意用来剪绳子最有效率。素素同学，你这是跟团子有仇吗？最后我把团子脖子上的绳子剪掉，团子立刻获得自由，就朝自己的小窝跑去了。接着又咔嚓咔嚓剪掉了几根绳子，小心翼翼地把缠在她身上的绳子拿开。黎素素满脸通红，一副委屈巴巴的样子。苏哲同学，别扯我头发，能不能温柔一点？闻言怎么有种毛骨悚然的感觉？他说这话时没有一丝感情，就连那疼痛的声音也像是装出来的，就像一个机器。再看他的表情，红红的脸颊，咬着牙显得既不甘又认命，一脸生无可恋的样子。我看得一头雾水，完全搞不清楚他心里到底在想些什么。于是急忙把手放到他的额头上，怀疑他是不是发烧烧坏了脑袋。还好温度不算高，但确实比平时热了一些，可能是因为冲了太久的水，剪刀剪不开绳子。苏哲同学，我真心想跟你一步一步来，从约会到婚礼，你愿意对我温柔点吗？黎素素此刻呜咽着说，眼中满是泪水。我不信你肯定在骗我，爱情可不是你说的那样，用浪漫的约会培养出来的。什么先做女朋友，那是对自己不自信吧？需要其他东西来填充。我觉得爱是没有量词的，一眼就定终身，此生非你不可。我开始变得认真说道，似乎又想到了什么，补充道：我说的你不是指你。好了，别乱想了。我觉得自己说的很有道理，应该能让他冷静下来。然而带着哭腔的声音再次响起，我也懒得再说什么了，反正他也听不进去，只觉得黎素素现在完全活在他自己的世界里。绳子其实并不结实，很快就被切断了，就这样帮他解了开来，剩下的绳子只需要黎素素轻轻一用力就能挣脱。不过他似乎不想动。黎素素被解开了，眼中满是畏惧，低下头，咬着嘴唇，带着不甘和请求地说：苏哲同学，我觉得自己再待1秒，恐怕自己就要彻底沦陷了。过了一会，咚咚，素素同学，我可以进来吗？我这次学聪明了，轻轻敲了敲门，可以。我这才推开门，小心避开地上的玻璃渣，重新端了一杯板蓝根走了进来。他的脸上泛着红晕，却显得温柔似水，对着我微微一笑。我没多想就把药放在床头柜上，并没有打算久留，说道：素素同学，你脑袋比平时烫，还淋了那么久的冷水，喝了要好好睡一觉吧。黎素素看了看药，又看了看我，撅起小嘴，但黎素素还是小心翼翼地爬了过来，伸手去拿杯子，手腕上被绳子磨破的皮让他眼睛微眯，表情微变，嘴里吸气道：我去找绷带。我这才发现他身上的伤，喝药先喂我喝药。苏哲同学，我刚想去找绷带碘伏什么的，就被黎素素拦住了。好吧，我看他手确实受伤了，就蹲下身子，拿起杯子用勺子喂他。我先舀了一勺药液，吹了吹，然后放在嘴里试了试温度，吹了几下后确认药液的温度合适，这才递到了黎素素的嘴边。黎素素微微皱了皱眉，怎么不喝了？我有些疑惑，一时间没觉得自己做错了什么，自己给妹妹喂药时也都是这么做的。没啊。黎素素摇了摇头，还是张开嘴把药喝了下去。对这个男人，他已经完全放下了戒备。黎素素乖乖的一口一口喝掉我递过来的药，虽然很苦，但她心里觉得甜甜的，身体也是暖暖的。谢谢你，苏哲。黎素素喝完药，由衷的道谢。别急着睡，我等会儿帮你包扎伤口，我困了。黎素素不听我的，直接往被窝里钻。我无奈的笑了笑，转身去房间拿来了医疗箱。素素同学睡着了吗？没有回应。于是我轻轻的拉出她的手，用碘伏给她的伤口消了毒，又给她缠上几圈绷带。她睡着了，真是省事多了。想起自己妹妹处理伤口时总是疼得乱动，我又得哄又得宠，才能把伤口弄好。2只手很快处理好了。我走到床尾，掀开被子，看到她还有磨破的皮，我像个温柔的大哥哥一样轻轻的处理伤口。最后我把之前摔碎的杯子打扫干净，然后关门离开了。今天晚上真是浪费了好多时间。云里都出来第2天了，我的同行任务还没完成呢。对了，现在还得监督3月7去练剑。半夜黎素素从床上坐了起来，虽然没做噩梦难得的安稳，但她却被热醒了。这大夏天的谁还开炙热空调啊？她捂着肚子想了想，晚上好像没吃饭吧。她看看手机11点50，虽然还能点外卖，但就是不想吃外卖。想了想，我平时这个点还没睡，让我放下游戏给自己这个温柔可爱、贤良美丽的美少女做顿饭，应该是没问题的吧。于是她披上一个衣服出了卧室，果然隔壁房间还亮着灯。于是她走过去敲
敲了敲门，他又敲了2次我才开门。卧室的灯光照在他身上，能清楚的看到他的脸庞如刚出炉的包子般腾腾冒着热气。我心头一紧，连忙担心的问道：素素同学，你怎么了？黎素素微微鼓起脸颊，还不是你干的好事，别冤枉我，我可没做什么坏事。我目光一凛，苏哲同学，说来听听。黎素素忽然一副饶有兴趣的样子，你别瞎闹了，到底想干嘛？一听他的语气就知道这小妮子在耍我。苏哲同学，我饿了。黎素素摸着肚子说道：饿了，也是你晚上没吃饭，这个时候点个外卖不就行了？我看了看时间说道。黎素素有点头疼的揉了揉脑袋，这家伙难道还不懂自己的意思吗？他要是想吃外卖还用得着和我说吗？他也懒得再绕弯子，直接说道：我想吃甜味的鸡蛋羹。鸡蛋羹？我最后还是跑到厨房给黎素素做了饭。虽然自己暂时成了黎素素的帕姆，但不知为何心里反而有种优越感。黎素素好像从来没说过自己喜欢吃什么吧？上次问他还说什么都无所谓，我吃什么他就吃什么。甜味的鸡蛋羹，他还真不怕蛀牙。我在蒸鸡蛋羹时还顺手把薄荷叶、枸杞、小葱处理好，莲子去籽煮熟。我做的正是游戏中的莲子蛋羹，我觉得自己真厉害，完美复刻，看得自己都想上去吃一口。他好奇地问道：这是什么？莲子蛋羹。我有些失望地回答道：看样子他好像不完原神，这做法好新奇啊，谢谢你苏哲。黎素素道了声谢，坐到沙发上，把双脚盘在软垫上，就用勺子开始吃。蛋羹好嫩啊！黎素素吃得很开心，就在沙发上左右摇摆着。我一转头就径直回了房间，不过刚在电脑前坐下，门又被敲响了。黎素素端着那碗蛋羹咬了咬牙道：苏哲，你这糖放的也太多了吧，我吃不完，你别浪费了。说完，他把剩下的小半碗莲子蛋羹推到我面前，我指了指黎素素道：怎么跟我妹一个样？我的妹妹也是这样，总说想吃这个那个，我也总是顺着她，最后都是腻了，把剩下的给了自己。再看看这碗蛋羹，我明明喜欢吃咸的，这么甜真是要了我的命啊！黎素素才不在乎这些，待到屋里的热气散去，她可以回去好好睡觉了。无奈我只好跑去厨房倒点酱油，勉强把剩下的蛋羹吃了。次日想起昨天黎素素的态度，我做饭时还是给她准备好了那一份。黎素素一脸疲惫的出来，坐到餐桌旁，整个人无精打采的，她似乎忘记了自己的人设。她平时不是总爱笑着用温柔掩盖内心的情绪吗？怎么了？昨晚没睡好？我关心的问道。黎素素伸手端起桌上的一碗蛋羹，大口吸了一口，摇摇头苦笑道：还行吧。虽然我的危险已经解除，但她心底最害怕的依然是那些在外面戴着面具的同类。对此我也无能为力，毕竟我和黎素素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关系。随便扒拉几口饭，我就赶紧去上学了。黎素素慢吞吞的吃完早饭，看到一桌子的碗筷，不由得皱眉，双手叉腰撅着嘴，不过还是轻轻笑了笑。苏哲，你真是一点都不装啊！但到了学校后，他看到我坐在窗户上拍照玩耍，心里还是有点不舒服。这时有个舔狗给他送来了丰盛的早餐，有虾汤、鲍鱼、包子之类的。黎素素狠狠地瞪了他一眼，把包甩到肩膀上，径直朝讲台走去。今天的他带着一股霸气，他敲了敲桌子，扫视了一圈还在骚扰他的舔狗们，厉声喝道：你们还不快出去！这些人愣了好久，平时从没见过黎素素这副模样，虽然不明所以，但都看得出来他好像有些不高兴。于是他们识趣的退了出去。同学们，课前辅导时间到了，请大家回到座位上。黎素素眯着眼说道，语气不容反驳。下面的人仿佛回到了高中那个黑暗时代，瞬间都变得老老实实的。而黎素素的目光没有在其他人身上停留片刻，直接落在我身上，双手抱胸微微往上一挺，两只史莱姆欢快地晃动着。他不高兴地说道：苏哲，辅导时间到了，赶紧回到座位上。我抬头看了看黎素素，又低头看了看手机，这才几点呢？苏哲，赶紧给我下来！我不想下来，照片还没拍几张呢，怎么跟妹妹交代？但许坤已经抓住我的衣服，把我从窗台上拽了下来。幸好旁边的妹子没来，不然我肯定要出丑了。我无奈地叹了口气。又来了2个男生，把毫无反抗之力的我按到了座位上。讲台上的黎素素嘴角微微上扬，心里顿时舒坦了不少。我看到后，黎素素毫不掩饰，还得意地仰了仰下巴。我知道这家伙肯定是在报复我早上把锅碗留给他洗吧。上午只有1节课，下午还有2节体育课，真是够烦的。中午还得跑回家一趟，这大热天的，体育老师真是关心学生的身体，这大太阳底下还让我们去跑步，跑了半节课，大多数人都累得瘫坐在地上，因为我没带水渴的要命。这时我转头看见黎素素那边没课的家伙们都围过来了，送茶、送水，甚至送冰镇西瓜的都有。校花也没带水，但她没有喝，那些全都摆在地上。我渴得要命，走过去拿走了一瓶冰红茶，还是冰镇的。喂，你是谁啊？谁让你动校花的东西？我刚打开瓶盖，就有人指着我鼻子骂：校花的东西，我喝还得经过你同意啊！说着我看向了黎素素，黎素素淡淡一笑，下午的她又恢复了温柔，摇了摇头说：既然是他们送我的，你们喝吧，兄弟们。校花说水送我们喝，我班里的男生们顿时兴奋起来，争先恐后的抢地上的水和西瓜。外班的舔狗们慌了，想要阻止，他们只能认栽了。现场乱作一团，我也懒得理会，仰头喝了半瓶。然而我还没喝完，手里的冰红茶就被一只手抢走了。黎素素扔给我一瓶新的冰红茶，自己则抱着我喝过的那瓶跑了，只给我留下一个背影。烈日当头，男生们被体育老师要求打篮球，篮球传到了许坤手中，好像触发了什么开关，他开始在原地跳舞，什么铁山靠、露出犄角、苏山六式，玩得不亦乐乎。他的队友们都已经到了篮下，等着许坤传球好来个帅气的扣篮，可他叫破了喉咙，许坤还是没动。我这时蹲在地上任凭他闹，刚好自己能偷点懒。2节体育课，第1节跑步，第2节打篮球，真是一点休息时间都不给。眼睛瞥向另一边，然而女生们在打羽毛球，黎素素这边是2对2的对抗，有种冤家路窄、造化弄人的感觉。和他一起打羽毛球的3个人，正是他之前的3个室友，那个用黎素素毛巾擦脚，
擦伤脚的华翠正是他的队友。华翠的脚伤其实只是个小擦伤，去医院简单处理了一下，休息几天伤口就痊愈了。但他不愿和黎素素组队，便说自己脚疼，拿着羽毛球拍在一旁歇着。今天的体育老师对学生的身体素质非常重视，要求这2节课必须让同学们流汗流到干，绝不允许他们偷懒。华翠在一旁偷懒不配合黎素素，对面的马红霞和藤圆圆似乎早有默契，一个劲儿的把球发过来，两人配合默契丝毫不乱。倒是黎素素这边累得满头大汗，黎素素心里清楚这些人那可恶的嘴脸，但想凭这个欺负自己还是太嫩了点。黎素素一边打羽毛球一边想着晚上回去吃什么好呢？不得不承认苏哲做的饭挺好吃，他也想做出那么好吃的菜，要不再试试？估计试不了，我可能会拿拖鞋把他赶出厨房。不过区区一个苏哲他还不放在眼里。就在他美滋滋的想着晚上吃什么时，和他一起打羽毛球的马红霞突然叫了一声，手里的球拍脱手而出，直直的朝黎素素飞了过去。黎素素瞪大了眼睛，时间仿佛静止，她死死盯着马红霞，顿时脸色出现惊讶、不可思议、慌乱无措。但黎素素还是捕捉到了他眼中的得意和嘴角微微上扬的弧度。他又瞥向藤圆圆，发现他脸上也带着幸灾乐祸的笑容，只是看了一眼黎素素就知道这2人是早有预谋。羽毛球拍直冲黎素素的脑袋飞来，他心中被黑暗侵蚀，恐惧在全身蔓延，这个世界太危险。他颤抖着抬手去挡飞来的球拍，好在速度够快，球拍只击中了他的手腕，接着拍向他的脑袋，让他大脑一阵晕眩，身体后退，一下子跌坐在地上。黎素素眼中充满了恐惧，脸上通红，额头发烫，她觉得意识开始模糊，迷迷糊糊的像是发高烧一样。黎素素被击中坐在地上，那些在一旁杵着的舔狗们顿时慌了，顾不上这里的规矩冲了过来，更多人恶狠狠地瞪向球拍脱手的马红霞。马红霞一个劲地向黎素素道歉，她和藤圆圆也急忙跑来假意关心黎素素。舔狗们疯了一样扑过来，黎素素现在的状态很糟糕，正是个趁机关心她的好时机，只要趁机抱住黎素素，像霸道总裁一样来个公主抱，说要带她去校医室治病，谁敢阻拦？大家都是这么想的。黎素素从他们兴奋又疯狂的表情里也看出了他们的不怀好意，自己像只可怜的小绵羊，谁都想带走。眼前的场景开始变化，那哪里还是同学们，简直就是一只饿狼。黎素素扶着头艰难地站起来，不想跟这些人走，但身体太虚弱，一下子好像高烧了。这不是身体上的问题，是心理上的。有些人真可以一夜白头，也可以因为一件事高烧不退。他刚才被砸到时感受到极大的恶意，意识到自己的渺小，他的内心很脆弱，稍微的恐惧就能让他万劫不复，夜夜噩梦。看着那些还在扑过来的人，他的恐惧越发强烈，但他的身体无力反抗。黑暗、阴霾、深渊仿佛要将他吞没。这个时候谁才能让他依靠，让他安心？苏哲。黎素素轻动嘴唇叫出了一个名字，他脑海中快速回放这几天和我的相处，虽有苦有痛，但他忘不了鸡蛋羹的甜味。他睁大眼睛死死盯着前方，此刻他看到了光，自己要是倒下，唯一信得过的人就是我。对，得去找我。前面这些人好碍事啊。黎素素目光阴冷，身体歪歪扭扭地走着，但双手握得死紧，透着一股拼命到底的气势，没人敢再阻挡他。他顺利地向前走去，嘴里不停地嘟囔着苏哲同学，声音很小，别人根本听不清楚。哎呀，校花疯了！他来到篮球区后，男生们看到黑压压的黎素素，全部吓得大声尖叫。我也注意到了，擦了擦额头的汗，眼神里满是疑惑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在黎素素眼中，其他人全都是黑暗的阴影，唯有我像一盏灯一样明亮。他径直朝我走来，周围的同学见状迅速闪开，生怕自己被打一拳。我看到他的嘴型瞪大了眼睛，黎素素是在叫我。这是一个不知道之前发生过什么的男同学靠近，想要劝黎素素，却被他一拳吓得连连后退。这下更没人敢靠近了，谁去谁倒霉。我揉了揉脑袋，颇感头疼，便主动朝黎素素走了过去。我走进黎素素，结果并没有大家想的那样。黎素素知道我来了，心里一下子安定下来，身体向我倒去，脸上的恐惧瞬间消失。我动作敏捷，单手将黎素素接入怀中，她整个人就像一个暖手袋，热乎乎的。她脸色通红，眉头间还带着未消的痛苦，估计不是中暑就是发高烧了。我觉得她应该是中暑了，毕竟那体育老师太狠了，让他们在大太阳下剧烈运动。素素同学，苏哲同学，我要回家。他有气无力地说道。回什么家？别睡，我带你去校医室。我把他抱了起来，准备去校医室。不要，我要回家。别闹，我严肃到都这种情况了，不吃药身体会垮的。你要把素素带去哪？快把她放下。某个公子哥不干了，怎么能素素让人当面抱走？他清楚自己的为人，也知道周围的人跟他一样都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如果黎素素被我抱走了，他会有种被戴绿帽的感觉。我冷冷地瞥了那人一眼，虽然不认识，但他挡了我的路，我毫不犹豫地一脚踢翻他，连话都懒得说，抱着黎素素继续前行。公子哥狼狈地从地上爬起来，满脸凶狠。不要去医院，我要回家。黎素素还没晕过去，甚至比之前更精神了些。是医院让他这么反感？我心中有些犹豫，但我知道黎素素这样反应，肯定是因为某些原因不想去医院，或者对医院充满恐惧。他这么强烈的反应，自己应带他去医院，会不会适得其反？可是黎素素的脑袋好烫，简直能在上面煎鸡蛋了。真希望他现在晕过去，那我就好办些了。好，我带你回家。我随口撒了个谎，只是为了安慰他的情绪，实际上我依然朝着校医室的方向走去。你骗我，回家。可黎素素不傻，一眼就识破了我的谎言。我真的是在带你回家，骗你我是小狗。我脸不红心不跳地说，然而脚下却没有改变方向。回家。黎素素虽然信任我，但在这种时候却越发不信我了。犹豫了片刻，他才说，你靠近，我有件事要告诉你。我猜他是要告诉自己不去医院的理由，还真是难缠。于是我装作配合，把耳朵凑了过去。我要回家，你不送我回去，我今晚就去你房间。这什么操作？我原以为他会可怜兮兮地讲述一段悲伤的往事，没想到他这么一吼，我当场愣住了。
这是啥情况？我是谁？我在哪儿？我在干啥？再看看黎素素能吼出这一嗓子，病情应该没自己想的那么严重吧？也许应该听她的。然而我继续朝校医室走去，不过我还是听取了黎素素的建议，不能像对付自己妹妹那样太过强硬，不然很容易出事。我拿出手机给校医打电话，让他准备好退烧药，在门口等着我。这样一来，我就不用把黎素素送到医院去了。总之，她现在这种情况吃药是最好的选择。黎素素还在闹腾抓我的手，活像个调皮的小孩，我感到头疼不已。没办法，我只能掰开她的嘴，把药塞进去，再喂她了点水。跟校医道了声谢，我把她背到背上，准备回家。后面还有舔狗跟着，我也懒得管，让他们知道黎素素和我住在一起又怎样？黎素素吃了药，体温下降了不少，我背着她慢慢往家走。别咬了！我突然感觉背后传来一阵疼痛，原来是黎素素在后面报复似的咬我。我已经不是第一次感受她的小气了，早上不过是让她刷个锅而已，她就来学校找麻烦耽误我拍照，现在居然还咬人了。我脸上露出不满的表情，结果又被咬了2口。这黎素素还真是超凶的。我原本打算直接回家，结果路过大超市时，黎素素硬要拉着我去买菜，她想买些食材，想露一手厨艺，我能怎么办呢？她都凑过来撒娇了，觉得背着黎素素太累，我就直接把她放购物车里推着走。五花肉来2斤，我要做红烧肉；鸡和土豆也买点，我做黄焖鸡；豆腐、小葱、鸡蛋、番茄、蘑菇。我一脸无奈的把这些东西都买了下来，希望她真的会做。后面那些舔狗偷偷跟着，突然觉得情况越来越不对劲了。我和黎素素的关系怎么看怎么像一对小情侣，这种亲密感可不是2、3天就能培养出来的。一群人瞬间心碎，眼神黯淡无光，他们心目中的大校花原来早就有男朋友了呀！一起买菜这还看不出来吗？估计早就同居了吧，真是太伤人心了。黎素素坐在购物车里，身上堆满了各种东西，我还买了些零食。结账后，黎素素的眉头紧皱，她具体被卡在购物车里了。她无奈的想，最近怎么老是发生这种怪事？好在只是个购物车，我看了看，直接把购物车拉得变形了。黎素素才出来，接着又进去了。购物车弄坏了，我只能掏钱买下来。推着黎素素回家，我觉得轻松多了。虽然她柔软的像云朵一样背在背上很舒服，但奈何云会咬人。后面跟着的舔狗少了一大半，但还有不死心的跟着。只不过上楼的电梯要刷卡，1次2毛，他们没卡不敢过来，全都被拦在外面。我在电梯里多按了几个楼层，不想让那些人知道我们住在哪。就这样，我们安全回到了家。我还以为到家后黎素素会吵着要做饭，但她却突然安静下来。我摸了摸她的额头，还是很烫，顿时感觉自己被她耍了。在外面那么活跃，原来是为了不让我带她去医院。现在回到家，她就可以安心的睡过去了。这丫头难道不怕我趁她睡着把她送到医院？我确实没这么做，去医院对她来说太折腾。我找来温度计塞进黎素素的腋下，显示37度8，原来是低烧，吃点药让她睡一觉就好了。这黎素素还真是的，买了这么多东西。我本来打算做红烧肉和小鸡炖蘑菇的，但转念一想，人发烧了不能吃油腻辛辣的东西。我做完红烧肉后，接着又煮了蔬菜汤和粥。身体越不好越要起来吃饭，于是我把沉睡中的黎素素叫醒了。我把体温计递给黎素素，黎素素迷迷糊糊的正睡得香呢。我没解释什么，直接出去把饭菜端了进来。苏哲，红烧肉呢？黄焖鸡呢？黎素素看着面前的素菜，果然没什么胃口。你不是说要给我露一手的吗？还指望我给你做呀？我摊开手，一脸无奈。她扶着额头，显得有些头疼，虽然有点不爽，但最后还是被我用蔬菜汤灌饱了。中途测了体温37度，再慢慢好转了。今天体育课黎素素出了太多汗，浑身难受，我只能拿来热毛巾，让她在被窝里自己擦擦。半夜黎素素突然惊醒，尽管全身热腾腾的都是汗，她还是把身体蜷缩成了一团，噩梦紧随其后，折磨得她始终睡不着。自己又摸了摸头，很疼很烫，感觉病情好像又加重了。黎素素迷迷糊糊的从床上爬起来，去了趟卫生间。以前她做了噩梦就不敢再睡，但今天头疼的厉害，她只能扶着脑袋回去。然而意识模糊，眼睛疼得难受，她竟然走错了房间。她也没多看到床，就直接就躺了上去。她突然觉得很舒服很安心，她在床上动了动，抱住了一个大物件，好像一个大抱枕，有种安全的感觉。她咂巴了下嘴巴，一条腿搭在那东西身上，呼呼大睡过去了。我早上迷迷糊糊醒来，第一感觉就是热得不行，好像房间里的空调坏掉了一样。刚醒来的我不想睁眼，而且闹钟也没响，更加不想起床，只想缩在被窝里继续睡。不管热不热，我觉得睡着了就不热了。我抓了抓被子，又揉了揉。这时黎素素也睁开了眼睛，一刹那我们都瞪大了眼睛，她这才反应过来，娇喝一声，一巴掌打了过来。黎素素立马反应过来，这不是自己的房间。黎素素缩在被子里，满脸通红的道歉道：对不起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这下可真得好好道歉了。我摸了摸被打红的脸，虽然挨了一巴掌，但心里却没有任何怨气。不想再多想，我拍了拍脑袋说道：我去做饭了你，对不起。黎素素又到了欠，脸上满是愁容，心里纳闷自己到底怎么了，竟然跑到这里来睡觉。最后她从阳台悄悄回了自己房间，换好衣服后，她摸了摸下巴，接着呆呆地说：我好像没做噩梦，这觉睡得真舒服，这难道是错觉？黎素素看了看我的被子，把她抱在怀里，将脸埋进被子里，我的味道让她心里暖暖的。她敢肯定自己没弄错，然后她的脸变得更红了，羞涩地说道：不会吧，我把苏哲当成妈妈了？一想到这里，她的眉头就皱了起来。完了，自己还真是这么想的。后来吃饭时，我觉得黎素素怪怪的，总盯着我看，弄得我很不自在。黎素素被我一说，赶紧低下头加了快菜，吃了一口又抬头继续看我，嘴里还吃得津津有味。这丫头拿我当菜了？那个别吃，你刚刚才好。我看到黎素素夹了一块红烧肉，连忙阻止她，甚至怕她直接塞进嘴里，赶紧站起来准备按住她。不过黎素素没有闹腾，乖乖的把红烧肉放了下去，顿时让我都有点愣住了。我搞不清她到底在想什么，不过我不再多想，觉得晚上睡觉前还是把门窗关好比较安全。下午放学后看到黎素素躺在床上，心里满是心事的样子。